图片，想不想知道他们在体育大课间里边做什么呢？想。我们一起欣赏一下，他们在干什么呢？跳舞。哦，在跳舞。那从图中你知道哪些数学信息？好，你来。三一班跳舞的同学分两组，每组20人。很好。好，你来。三二班跳舞的同学分三组，每组12人。根据这些信息，你能提出什么数学问题？好，方子文。三一班跳舞的同学一共有多少人？嗯，很好。还有吗？你来。三二班跳舞的同学共有多少人？嗯，同学们真棒，提出这么有价值的数学问题。那么，咱们先来解决第一个问题：三一班跳舞的有多少人？怎样列式呢？好，你来。20乘2。20乘2，同意吗？同意。20乘2，老师把它记录下来。20乘2等于多少？好，你来说。等于40。等于40。好，还有谁来说一下？好，你来。等于40。那你是怎样算的呢？好，现在同学们，你们可以同桌讨论一下，想一想你怎样说才能使你的同桌明白你的意思。一会儿说给同学听。开始。讨论好了吗？好了。老师来说一下，你是怎样算的？好，你来说。20+20等于40。哦，20+20等于40，它是根据乘法的意义来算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还有不同的方法吗？好，你来说。2×2等于4，20后面有个零，所以4后面也得添个零。嗯，他这个方法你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他说的是2×2等于4，20后面有个零，所以要在4的后边也加个零。那请问告诉我为什么呢？好，你来说。因为这个零是10。他这个二在什么位上？10位上，它就表示2个10，2×10乘2就得40，4的10就是40。嗯，好，太棒了，等于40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。好，2×20乘2表示2个20相加，这是1个20。这是2×20，算式就是20+20等于40。这个方法和谁的一样？和刚才王晨阳说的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咱们再来接着看。嗯，20就是表示2个10，2×10乘2等于4个10，4的10就是40。嗯，很好。那么这两种方法你喜欢哪里？嗯，你来说。我喜欢第二种。喜欢第二种。好，还有吗？你呢？我喜欢第一种。你喜欢第一种，为什么？因为第一种加起来很简单。哦，你觉得加起来很简单，对吧？2个20简单，3个20，4个20，5个20，还简单吗？不简单。哪个更简单？第二个。那你能不能把这个简单的方法说给同学听一下？能。
好，同桌相互说一遍。四个十，很好。好，谁再来说一下？好，后面呢？两个十乘二等于四个十是40。是40。那么现在两个小组的咱们会算了，你能不能再增加一点难度看一看？如果跳舞的有三个小组，每个小组20人，一共有多少人？四个小组呢？谁会列算式？好，你来。3×20等于60。3×20等于60，也可以啊。20×3等于60。两个小组我们已经算出来了，那现在能不能算出三个小组、四个小组有多少人呢？好，咱们来看一下。如果跳舞的有三个小组，每个小组20人，一共有多少人？四个小组呢？好，谁来解决第一个？好，你来。3×20等于60。3×20等于60，同意吗？同意。哎，两个组我们已经算出了有多少人，那么你现在能不能算出三个组、四个组有多少人呢？能。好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如果跳舞的有三个小组，每个小组20人，一共有多少人？四个小组呢？先来解决第一个。好，你来。3×20等于60。同意吗？同意。我们还可以写成20×3等于60。那你是怎样想的呢？好，你来说。20就是2×10，2×10乘3等于6个10，6个10就是60。说的好不好？好。来点掌声。好，有60。那四个小组呢？谁来？好，你来。4×20等于80。4×20，咱们也可以写成。20×4等于80。那你是怎么想的？好，你来。20就是2×10，2×10乘4等于8个10，所以等于80。所以等于80。好，就是一会儿的功夫，咱们会算了20×2、20×3、20×4。那像这样的算式，你以前见过吗？没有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要来学习的两位数乘一位数的计算。两位数乘一位数的计算和咱们以前学的乘法有什么不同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，第一组谁来算一下？嗯，你来。4×3等于12。40×3等于120。嗯，可以。好，谁再来完整的把它说一下来，声音响亮一些。来，你来。4×3等于12，40×3等于120。等于120，同意吗？同意。好，那么我们来仔细比一比，看这两个算式有什么相同的地方和不同的地方。好，王雪岩。乘的都是三。还有吗？都有一个乘数是三。好，说完。第一个乘的是4×3，第二个是40×3。第一个是4×3，求出来的就是12个什么？一。40×3呢？12×10。所以找出了这个规律，那么接下来这两个算式是不是很快的就能说出得数了？是。好，再来。你来。7×8等于56，10×8等于560。同意吗？同意。好，
那么咱们来看一下，像这样的整词数乘一位数，就想口诀算出来多少个十，就再写出多少就可以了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想不想再挑战一下？想。好，谁来算一下来？谁来很快的说出他的得数，看谁算的又对又快。好，你来。40×6=240。240，同意吗？同意。好，你来。4×40=10。行。160。嗯，好。还有吗？王雪。20×8=160。160，你好，来，接着来。50×3=150。150，嗯。你，王云彪。7×20=140。140。啊，你来。9×50=450。嗯，好。那么像这样的整词数乘一位数，你们掌握了吗？掌握了。那么刚才咱们已经顺利的解决了3×1的问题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3×2还存在问题呢，想不想帮他解决一下？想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3×2跳舞的有多少人？怎样的乘法算是？嗯。好，你来。3×12。3×12，要大胆一点。3×12，咱们还可以写成12×3。12×3等于多少？12×3等于多少呢？你说。等于36。等于36，好。还有吗？有不同的吗？有没有？没有。好，那么现在拿出你手中的小棒来摆一摆，并想一想你是怎样计算的。好，动作要快啊，摆出来，快点。来，想一想你是怎样计算的，所以说把你的方法说给你同桌听一下。你是怎样计算的？好，你来。12×12=36。嗯，它是用的乘法的意义，用3×12相加。嗯，很好。好，我们来一起看一下大屏幕。先算什么？好，你来。先算2×3=6。2×3=6表示什么？3×2相加。嗯，很好。再算什么？好，你来。3×10。说完呢？表示3×10相加。嗯，3×10=？3×30。表示3×10相加。最后怎么样？加起来。30+6=？36。嗯，很好。再接着来看，可以把它们怎么样？加起来，把3×12怎么样？加起来，很好。那么同学们想一想，除了这两种方法来计算12×3=几，还有其他方法吗？想一想，还有没有其他方法？你来说。
变数式。对，很好，用数式的方法，想不想学一下？想。好，那么我们来一起学习数式的写法。首先我们要写什么？十二。好，我们先写第一个因数多少？十二。然后再写什么？十二。乘号，把乘号写在一的左下角。哎，乘号。再写什么？三。哎，再写三。三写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和二对齐。和二对齐。三要和二对齐。为什么要三和二对齐？因为他们都是表示个位。然后画什么？横线。注意，横线要用尺画。嗯。横线表示什么意思啊？等于号。那么结合白小棒的方法，你想一下，先算什么？先算什么？好，你来。先算个位。先算个位什么？二乘三等于六。二乘三等于六。六写在哪儿？写在个位几的下面？三的下面。嗯，好。为什么要写在三的下面？因为它是个位。它表示的是个位。它表示的是，谁告诉我表示什么？你来说。三个二相加。三个二相加就求出来的是六个什么？一。一，所以六写在个位上。那告诉我这个六怎么来的？这个六是怎么来的？好，王雪。是个位上二乘三得来的。对，它是个位上二乘三得来的。好，接着算什么？想想我们摆小棒的过程，接着算什么？好，你来。接着算十位。十位算什么？一乘三等于三。一乘三，这个一在什么位上？十位。十位上，它就表示十。三个十就是30。三个十就是三十。咱们来说这个一在十位上表示啊，一个十，它就是几乘三？十乘三等于30。三十写在哪儿？十位上三十。那三和谁对齐？三和一。嗯，好，三十。告诉我，这个三十怎么来的？三十怎么来的？好，说完。10×3得来的。哦，是用10×3得来的。好，接下来呢？接下来算什么？好，王晨阳。30+6等于36。嗯，很好。最后再算，6+30等于36。好，那六写在什么位上？三写在什么位上？一起说。六写在个位上。三写在个位上。那36怎么来的？用6+30等于36。这个计算过程给大家说一下，先算的什么，再算的什么。好，积极一点，后边李景轩。2×3等于6。六写在哪儿？六写在个位上。然后呢？3×1等于3×10。哎，等于30。嗯，然后
三十加六等于三十六。说的好不好？好。再快一些就更好了。还有谁？好说。分散个位，二乘三等于六，分散十位，十乘三等于三十，三十加六等于36。很好。那么还有一种数式也是计算十二乘三的，那么咱们想不想学一下？想。好，那么结合数位知识，咱们还是先写多少？十二。大点声。十二。哦，先写十二，再写什么？三。写什么？乘号。然后呢？三写在哪儿？二的下面。再画横线。根据数位知识，先算什么位？个位。个位上。二三得六。六写在哪儿？个位上。直接就写在个位上，写在六。然后呢？同样的道理，再算什么位？十位上。十乘三，但是这个一在什么位上？十位上，它表示十，一个十，就是十乘三等于三十。这个三就直接写在十位上，十位上直接写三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两种方法你喜欢哪一个？好，你来。第二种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比较一下，为什么？告诉他为什么来，你来说。因为它比较简便。哎，因为它是简单又方便，对不 对？其实我们生活中也是用这种简单的、简便的方法来计算的。好，谁能把这个过程说一下？先来说一下你是怎么算的。好，你来。先算个位上。二乘三等于六，再六写在哪儿？就写在个位上，再算十位，十乘三等于三十，写在十位上，所以等于三十六。嗯，很好，说的非常完整，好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再来说一下。哦，你来说。二乘三等于六，写在个位上。谁写在个位上？六写在个位上。嗯。再算十位，十乘三等于三十，三十写在十位上，所以等于三十六。最后等于三十六，然后别忘了怎么样？把得数写在横式上，等于多少？三十六。什么？人。好，那么我们来看这个，三乘十二，你会列数式吗？会。怎么列？怎么样？会吗？通常情况下，把数位多的写在上面，数位少的写在下面。好，也就是说，咱们先写多少？十二，再写什么？乘号，然后写多少？三写在哪儿？二的下面，个位上。那这样的计算你会了吗？会了。哎，也就是和哪一个一样了？和他一样了。会计算了吗？会了。那同学们想一下，咱们在列数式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呢？你得提醒大家要注意什么呢？好，你来说。相同数位要对齐，从个位减起。从个位算起。好，你说一下，声音要响亮，大胆一点哈。我看谁来。好，王雪岩。相同数位要对齐，从个位算起。嗯，很好。还有吗？还有想补充的吗？提醒大家要注意的有没有？好，你来。李明轩。好，相同数位要对齐，从个位算起。嗯，好。还有吗？然后呢，又看一看一位数，分别去乘两位数的每一位。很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大图。
科目。好，一起读一下。首先，第一条就是香的味儿要整齐。第二，葱的味儿要整齐。第三，用一个味儿煮分别去尝两味儿煮的每一块。尝完豆味儿，尝十味儿。那么咱们想不想试一下？想。好，列个数字，咱们一起算一下。好，拿出你手中的作业纸。一定要注意，咱们按照那个乘法列数式的时候要注意什么？一定要注意。乘八等于八，再算
十问，十乘八等于八十，写在十问上，所以等于八十八。等于八十八，你直接省略。十问上一乘八等于？一乘八等于多少？口诀一八得八，直接把八写在十问上就可以了，等于八十八。好，最后一个，啊，你来。二十四乘二等于四十八。嗯。先生个位四乘二等于八，写在个位，写在二的下面，再算。你就写在什么位上说就行。写在个位上，再算十位，二乘二等于四，写在十位上，所以等于四十八。所以等于四十八。你跟他计算一样吗？一样。好，你都做对了吗？做对了。那么像这样的两位数乘一位数的数式方法你会了吗？会了。会了。那么同学们想一下，在列数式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呀？想把数位要对齐，从个位算起。然后呢？乘完个位再乘十位。好，同学们计算的挺好啊。我们接下来看这道题，谁来读一下题？好，你来。一栏橙子有二十二个，四栏橙子有多少个？嗯，挺好。第二题你来。我两篮桃子需要花多少钱？一篮桃子三十二元。嗯，挺好。那么你能不能用最快的速度把它解答出来？好。好，马上开始。谁来上黑板说一下？来，班三，你来试试。好，做完了吗？好，咱们来请第一位同学，你来说一下你是怎么做的。四篮橙子有多少个？先算四乘二。怎么列算四？先说出来算四。二十二乘四。嗯，为什么用乘法？告诉大家。因为那是四个二十二。干什么？说完了。四个二十二相加。哎，它有四个二十二相加。好，说一下。二十二乘四等于八十八个，先算十位，乘四等于八，再算十位，二十乘四等于八十。所以二十二乘四等于八十八个。嗯，好，你这个二乘四个位上的二乘四等于八，把得数写在哪？个位上。嗯，个位上，然后再用十位上的二乘四等于八，写在十位上。嗯，最后等于八十八。千万别忘了最后要写什么？答。嗯，你跟他做的一样吗？一样。嗯，很好，咱们来看。
来说一下。哎，两篮桃子需要多少元？一篮桃子32元，32×2=64元，32×2=64，先算个位，2×2=4，再算个位上2×2=4，得数是写在个位上。很好。再算十位，2×3=6，写在十位上。答。买两篮桃子需要64元。最后等于64元。你和他做的一样吗？一样。好，全做对的举手。哦，都做对了是吗？啊，同学们掌握的非常好啊，把这些计算方法都学会了是吗？是。好，我们来继续看。看看，跟你的一样吗？一样。很好。先来读一下题。好，后子说，一个水杯4元，买11个水杯需要多少钱？挺好。第二个，好，你来。一个水壶13元，用40元买2个水壶，还剩多少元？会不会计算这两道题呢？会。好，马上计算一下。解决问题千万别忘了要写单位名称和最后的什么答。今天很快就做完了啊，做完了就做好就行了。计算的好，你来说你李品轩。4×11=44元，答，买11个水杯需要44元。同意吗？同意。第二个再来说一下。好，你来赵文心。2×13=26元，40×26=14元，答，还剩14元。好，你跟他一样吗？一样。同学们都计算得很好。那么这节课你有什么收获呢？好，你来说。学了一个位数乘两位数。学了两位数乘一位数。说了整值数乘一位数和什么？整值数乘一位数的口算方法，还有什么两位数乘一位数的两数式的计算方法。那么你能提醒大家一下练数式的时候要注意什么吗？好，你来。
相同数位要对齐。哦，相同数位。从个位乘齐。嗯，很好，还有吗？你来。分别用一位数乘两位数的每一位。嗯，记住了没有？分别用一位数去乘两位数的每一位，乘完个位再乘十位。好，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里。